白萝卜妙用多，记好3种搭配，止咳又化痰。如果你一直咳嗽，白天咳晚上咳，又分不清是寒咳还是热咳，那今天这个视频可要看完了。如果你咳嗽咳白痰，还鼻塞流清涕，这可能是外感风寒引起的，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切片煮水，能够化痰止咳，驱风散寒。那咳的都是粘稠的大黄痰呢，还口渴咽痛流黄涕，这多是风热犯肺导致的热咳，可以用白萝卜加川贝煮水喝，可以清热润肺止咳化痰。如果你喉咙干干痒痒的，干咳无痰，痰少呢而黏，这可能是燥咳了，用白萝卜1小段煮水加1勺蜂蜜就可以润燥止咳。您都记住了吗？